首先，访问官网下载插件的安装包，并进行解压。解压后，您将获得插件的代码文件。接下来，打开浏览器的扩展程序界面，启用开发者模式，然后点击左侧的加载已解压的扩展程序按钮，请选择刚才解压后的文件夹，请务必选择最底层的文件夹。选择完成后，您将看到插件已成功安装。安装完成后，请进入卖家后台，找到商机探测器功能。具体操作步骤是：点击左上角的菜单，选择增长选项，然后点击商机探测器。我们以关键词 ROAS 所在的细分市场为例，显示插件的筛选功能。点击显示选项，您将看到插件提供了多种选品策略的选项，以满足不同卖家的需求。选择自定义选项后，您可以根据自己的选品策略进行设定。设置完成后，输入相关数值，点击开始筛选，插件将自动为您筛选出符合条件的细分市场。这样，您可以根据自身的资金和供应链条件，选择最适合的细分市场进行深入查看。插件的另一项强大功能是一键筛选。以 Baby Product Slim 为例，您可以快速筛选出符合条件的细分市场。只需输入筛选值，点击 Next 按钮，即可轻松完成类目筛选。这一功能大大节省了您在类目筛选上的时间。选择好细分市场后，您可以进一步进行深入分析。这时，点击插件上方的按钮，打开 AI 分析功能。AI 分析功能涵盖多个维度，包括定量分析、定性分析、竞品分析和评论分析，帮助您全面解析细分市场。选择定量分析后，您将看到该细分市场的重要指标一目了然，有助于快速掌握市场情况，并判断竞争程度。选择定性分析后，您可以了解买家的搜索意图和趋势，帮助判断需求方向。竞品分析则提供头部品牌和新品的市场份额、卖点、人群等信息，快速识别竞品的差异化卖点。评论分析可以帮助您了解买家对商品的真实反馈，包括正面和负面评价。此外，插件还提供了开发 listing 差异化策略的建议。更多功能请下载插件进行体验。祝您早日成为大卖。